你们镇北王再不来，本到手便把他扒干净了，让兄弟们挨个尝尝这相府千金的滋味。这点事不必劳烦镇北王，我出3个条件：第一，放了他；第二，让你这些烟雨楼的爪牙自断一臂，滚出大钱境内；第三，你自裁谢罪。你知道本舵主是谁，就敢大放厥词？烟雨楼3舵手之一白霄，位列天下杀手榜第3，可在我眼里，不过是冢中枯骨。给我剁碎他！这是楼兰斩，你是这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不必记挂，今夜之事，林小姐只当未发生过。你救了我一命，小女子无以为报。我已娶妻，林小姐请自行回府，外面有我的人接应。夫人，这才去江南游学1年，怎么这肚子？不要命了！闭嘴！3年，我戍边3年，扫平北境一切祸患。明日镇北王府的封赏宴上，我要亲口告诉清月我的真实身份，我要让她成为这世上最尊贵的女人。姐，你可算回来了！这1年多在外头游学，可把我和娘想坏了。当南名师果然名不虚传，尤其是那位段大侠的指点，令我受益良多。姐，你这肚子……哎呦，清月，你这是……生命之道博大精深，那位段大侠亲自为我传道授业，受益匪浅。我戍边3年，今日归来，你却带着身孕，你不该给我一个解释？在下奉段大侠之命，护卫沈小姐周全。沈小姐如今是我家段大侠的心上之人。你不过一个戍边莽夫，可莫要在段大侠的人面前失了体面。若再往前一步，休怪在下手下无情。姐，你肚子里怀的是段大侠的孩子。叶凌渊，你我虽有夫妻之名，但从未有夫妻之实。我腹中骨肉与你无关。至于孩子父亲的名讳，你还不配知晓。放肆！这3年，我家少爷为你沈家捐官置产铺路，将你们从市井商户抬入勋贵之列。如今你做出这等不耻之事，少爷质问2句，岂非天经地义？你给我闭嘴！叶凌渊，你听好了，我念在3年夫妻情分，给你3个条件，你若全数应下，我还能容你留在我身边。3个条件，你倒说说。第一，孩子出生之后归你抚养。沈清月，让我养你与奸夫的孩子？段大侠可是江湖上响当当的人物，陛下都下旨褒奖过。让他带孩子那是耽误大事，让你养是看得起你，这是巴结段大侠的机会，你还敢拒绝？你女儿婚内失节，做出这等下贱勾当，你非但不管教，还要对她歌功颂德，你还有半点做人的羞耻之心吗？你们沈家就不怕被天下人戳断脊梁骨？此乃朝廷的征召敕令，段大侠受陛下亲召，为国效力。夫君他在外为社稷奔走，功勋卓数，此番入京就是要受封赏的。而我呢，怀了他的龙子凤胎，我这肚子里的孩儿比100万个市井贱人生的孩子加起来都要金贵。毫不夸张地说，我这肚子如今属于朝廷的千秋基业。我呸！能把师姐出轨说的这般理直气壮，你真是把祖宗的脸都丢尽了。沈清月，我到今日才算彻底认清了你们这一家子。行了，你接着说第2个条件。第2个条件，将你所有的家业，连同龙霞军的军需调度之权，无偿让托给我夫君段大侠。段大侠从江湖入朝，需要有一处根基，你的府宅田产铺面正好合用。待他日后飞黄腾达，我自会念你这点情分，在银钱上给予补偿。补偿？你竟敢说补偿！沈清月，你出身微落，全家不过是菜市口杀鱼卖肉的贩夫走卒。是我手把手教你识账本理产业，经营铺面，是我让你的父母弟弟乃至你沈家3姑6婆都有饭吃有衣穿。这些年花在你沈家身上的银钱何止100万金，你拿什么还？你们当真忘了当年在城西于市，你们沈家
把臭鱼烂虾当好货卖，被人掀了摊子，指着鼻子骂，整个菜市口都看见了你们家的笑话。花他点银子怎么了？他娶了我姐，家产就该拿来帮扶我们。现在让他养我姐的孩子，那是抬举他。抱上了段大侠的大腿，他该偷着乐才对。沈才，这些年你赌坊里欠了多少烂账，都是我家少爷替你还的。你调戏良家，勾搭商户娘子，惹了多少祸事，哪一件不是少爷替你善后？你闭嘴！我让他给钱了吗？都是他为了讨好我自己巴巴送上来的，他自愿的。你忘恩负义！你这奴才眼里只有那点蝇头小利，却不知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你不是一直好奇孩子父亲是谁？听好了，他便是江湖第一帮派段云盟的盟主段寒江。他男人竟是段云盟的盟主，那可是江湖上排得上号的势力，连官府都要给3分面子。娘，咱家这回可是要飞黄腾达了。段寒江乃人中豪杰，当初我在江南遇险，遭歹人劫持，是段寒江单枪匹马救我于水火。在他的画舫上，我们情投意合，这才有了这腹中骨肉。我沈清韵是被雄鹰垂青过的女人，怎会再看上一条土狗？段云盟不过区区江湖草莽，连朝廷的边儿都摸不着。我家少爷，安叔，不必说了。沈清月，第3个条件，说来听听。你在塞外那座陵园不错，段寒江看上了，你派手下入驻，充作屯兵之所。你把这份地契签了。那座陵园里葬着随我征战10年的兄弟同袍，他们为守大前边关，把命丢在了塞外。你竟让外人住进去，还要白白送给你那个奸夫！你守着那座空坟能当饭吃，死人占了活人的地，不如让出来，换段寒江一句记你的好。沈清月，你为了讨好他，连我兄弟的埋骨之地都要送出去。段寒江是我孩儿的父亲，是我此生挚爱，他能住进那陵园，是你们叶家祖上积德。积德？我知道你们叶家以前在边关当过兵，这点家业也是拿命换来的。可你呢，不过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少爷，全凭祖宗阴部过活。我新姐夫住进去，那是让你那破园子蓬荜生辉，你懂不懂？至于那些死人，段寒江早就派人把坟刨了，骨灰全扔进了护城河里。一群死了的废物，凭什么还占着地方？沈清韵，你和你的奸夫都该死！敢辱我家盟主，该死的是你！签了这份地契，不然我先送你下去见那些死人。想动我家少爷，先踏过我这条老命。安叔，你身上还有旧伤，让我来。不碍事，少爷，别让这些安杂东西脏了您的手。老不死的，既然你急着投胎，给我剁了他们！少爷，老奴给您丢人了，可惜了。叶少爷成婚太早，你若能嫁给他，那真是咱们林家3世修来的福分。旁人只说他是个守着祖业过活的少爷，难道他还有别的身份？明日陛下设千秋宴，要向天下公布一件大事，到时候你便知晓了。总觉得在哪儿见过他。爹，叶少爷好像有麻烦。一群废物，我一个人就能把你们全剁了，还敢跟我们盟主叫板，不知死活！少爷，对不住，老奴这把骨头不中用了。剩下的交给我，给安叔包扎。盟主的车马仪仗马上就到。什么？我亲姐夫要来了！孩子，很快就能见着你父亲了。我家夫君向来重规矩讲排场，你若怠慢了他，可就不只是打伤身边一条老狗那么简单了。赶紧把文书签了，否则后果你担不起。沈清月，我只怕你不会为你今日的无知和愚蠢后悔。后悔？你不过是只井底之蛙，我如今只庆幸能为段寒江生下骨肉。好，既然你不留余地，印鉴在此，有本事过来拿。你个狗屁不是的东西还敢挑衅，脑子叫驴踢了！既然你不知天高地厚，我便让你开开眼。赤霄，去把印系取来。这种货色还不配我亲自出手。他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厉害了？他手上藏了东西！废物，
连个寻常少爷都收拾不了。你上。小子，有种就把身上藏着的东西亮出来！好沉，这怕不有5、60斤。5、60斤？何止？那是冰铁玄胆，一颗便有200斤。他把如此重物随身带着，先前还轻易击碎了青妖的臂骨，他怎会如此强悍？傻丫头，你这是上了心。如今他夫人要与他和离，你不正有机会？我的手，他身上还缠着东西！废物，滚下去！小子，有种就把身上藏的都卸了，跟爷堂堂正正打一场。我家少爷身上负重200斤，连3成的本事都没用。若真卸了，你们这帮喽啰连他一根手指头的力道都扛不住。韩叔，方才那剑只是警告，再敢对本座的女人不敬，下一剑射穿的就是你的喉咙。韩江，你可算来了。同几位朝中大人说了几句话，耽误了时辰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我想起来了，这位就是前些日子剿灭水匪、救下数十名商贾的段大侠。听说朝廷已经下了旨意，要召他入朝听用，怪不得沈夫人宁可和离也要跟了他，确实比叶少爷强太多了。听见了，这就是我沈清韵选的男人。一入京城，便有朝种大员亲自接见。有时候啊，人与人的差距比人与畜生的差距还要大。谁是人，谁是畜生，你还没明白？不必与这种蝼蚁浪费口舌。陵园地契和府邸文书办妥了吗？还没有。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还要本座亲自出手？你就是叶凌渊，本座看上的东西向来都是别人双手奉上，你现在交出来还来得及。我就是看在往日情分上，才对你和这条老狗手下留情。你们不要不知好歹。这便是你口中的真男人，大英雄，连半点家业都没有，要靠霸占别人的田产宅地过活，这和山匪流寇有何区别？放屁！我家盟主那是刚刚入京，还没来得及置办产业，但他明日将参加陛下的千秋宴，与那位传奇镇北万一同受封，未来的成就只怕还在那位之上。要你点东西，那是看得起你。放肆！镇北王大人是天下武人的信仰，更是本座一生宠将的楷模。本座纵然有些许成就，但怎配与那位相提并论？属下失言，你勾搭有夫之妇，毫无廉耻，如今还有脸在此耀武扬威，你还要不要脸面？老东西，本座从一介布衣，凭手中刀挣到今日地位，他不过是个混吃等死的废物，也配与本座相提并论？清韵爱慕强者，选择本座，何错之有？我喜欢段寒江的全部，愿意为他生儿育女，就算你搬来金山银山，也留不住我。明日千秋宴后，本座将追随那位太子殿下。届时，你与本座的差距便如同江河与溪流之别，更不在一个天地之间。那我倒要亲眼看看，明日的千秋宴上，你见到你那位太子殿下时，会是何等表现？你还真是天真，以你的身份，想出席千秋宴，连门都进不去。寒江，你能请旨带我一同去吗？那是自然，本座不但要带你进去，还要请陛下亲自为我们赐婚。届时，你将在满朝文武面前，成为这世间最风光的女子。你不嫌弃我嫁过人，还要在千秋宴上当众娶我？你怀了本座的骨肉，本座自然要给你一个名分。本座行事从不亏欠任何人。寒江，我爱你，为你生儿育女，是我此生做的最对的事。你们这对狗男女，当真不知廉耻！沈清韵、段寒江，我在此起誓，明日的千秋宴，将是你们一生挥之不去的噩梦。你这是嫉妒，连我都不把你放在眼里，更何况我姐夫了。我知道你生气是因为舍不得我，可我根本不在乎。我已决定答应段寒江的求娶，将我的全部家业都拿出来，扶持他的前程。你有什么家业？你们沈家上下全都是我家少爷给的，如今你竟要倒贴这个外人，这世上怎会有你这般不要脸面的女人？姓叶的，我女儿这是在给你留脸面，快点把这文书签了。她可以悄悄同你和离，也能为你保留几分颜面。沈清韵，明日的千秋宴上，不是你与我和离，而是我叶凌渊休了你。杂碎，你找死！寒江，跟这种蝼蚁计较，只会跌了你的份。他如今不过是因为失去了我，才这般气急败坏罢了。他这种废物，不会再有女子愿意嫁他。废物！我姐当初怎么就看上了你？离了我姐，你怕是只能孤独终老了。离了这个蠢妇，
叶少爷自有无数天之骄云排着队主动相随，比如我。你又是何人？莫不是姓叶的花银子从哪个勾栏里请来的粉头，替他做戏充脸面的？勾栏里哪来这种姿色的姑娘？姐，我怎么觉得她比你还要好看几分？那不是京城第一才女的林大小姐吗？听闻京城数位勋贵公子苦追林小姐多年，人家连正眼都不瞧一下，她怎会主动亲近叶少爷？她就是传说中的林大小姐。叶凌渊怎会与她相识？林小姐，你这是……别动，你救了我一命，我还你个人情罢了。可……怎么，是觉得我比不上你那位夫人？还是觉得我不如你前妻貌美，不能替你挣回颜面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就搂紧些。我还真要谢谢你，若不是你有眼无珠主动弃了他，恐怕我这辈子都遇不上这样好的男人。好你个叶凌渊，你早就背着我同这女人勾搭上了是不是？你就是一个虚伪的伪君子！我先前一直苦苦追慕叶少爷，可他总说已有家室，屡次拒我于门外。而今你不知廉耻，被夫偷人，还主动提出和离，我大胆追求我倾慕之人，有何不妥？你别说我与叶少爷还未曾有半分余轨，便是真做了什么，你一个失节弃夫的妇人，有何资格说三道四？姓叶的，本座不得不承认，旁的你一无是处，可吃软饭的本事倒是登峰造极。若本座没猜错，林小姐怕是欠了你人情，被你临时拉来充场面演戏的吧？定是如此，否则以林大小姐的身份，怎可能看得上叶少爷？我喜不喜欢叶少爷，那是我自己的事，轮不到别人信不信。倒是你，怀了别人的孩子，堵在自己夫君门口逼他签休书，还要他把家业送给你的奸夫，真是不知礼义廉耻。段寒江，替我收拾这对狗男女，让他跪着把文书签了。我要让这女人看清楚，叶凌渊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废物。明日便是千秋宴，不宜在此刻招惹是非。若给镇北王和陛下留下不好的印象，反倒坏了大事。待明日过后，本座受朝廷重用，莫说是他的宅邸田产，连他叶家祖宗留下的所有东西，本座都要一并拿走，让他知道招惹本座女人的代价。寒江，你总是能把事情想得这般周全。姓叶的，你听清了，明日过后，你将一无所有。我要让你下半辈子沦为街头乞儿，让你永生永世都后悔今日招惹了我。沈清月，你比我想象中还要蠢上千倍万倍。明日千秋宴上，我倒要亲眼看看，你见到镇北王时，脸上会是什么样的神情？死到临头还嘴硬，好好享用你最后的时辰吧。明日过后便是你的死期。我们走。诸位，此前是我叶凌渊有眼无珠，错付了真心。明日千秋宴上，我与沈清瑜之事自会了断。叶少爷，您当真要去千秋宴？您若去了，沈夫人和段大侠必定要当众折辱您的。叶少爷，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那段大侠毕竟是江湖一方势力的盟主，您惹不起。惹不惹得起，明日自有分晓。叶少爷，如今你也恢复自由身了，是不是该考虑考虑我家静书了？方才多谢林小姐替我解围。别我一来就停了啊！你们继续，老夫不碍事儿的。不是这个意思，林小姐尚未出阁，若传出什么闲话，我不介意的。若你愿意，我可以一直陪你演下去。少爷，依老奴看，您与林小姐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儿。我眼下无心谈及儿女私情。叶少爷，你是觉得我配不上你吗？不是，我绝非此意，你莫要误会。不管怎么说，叶少爷救了我家小女，老夫理当好好谢你。静书名下有一家茶楼，手艺尚可，不知叶少爷能否赏光，一同用个便饭？好，请。少爷，沈家往日的用度一应都是走的您的账。从此刻起，沈家的一切供给全部收回。
他们留在府中的物件一律扔出去。是，老奴这就去办。是，老奴这就去办。对了，少爷，还有一事，事前您吩咐要在千秋宴上给沈清虚一个惊喜，补办一场大婚典礼。取消。可是，各方的贺礼都已经备好了，其中不乏陛下与各藩国使臣的心意。不取消，难不成还要送给沈清瑜那个贱妇？老奴不是这个意思，老奴是想林小姐倒是个不错的人选。我与林小姐才相识一日，这如何使得？少爷当真是块木头。林小姐瞧您的眼神都快凝出丝来了。不成，大婚之事绝不能取消，到时候您不想娶也得娶。姐夫，这可是京城头一等的酒楼，在这儿请您用饭，不给您丢人吧？小才在京城这些年，也算结交了些人脉，往后我让他好生替韩江你跑腿办事。青韵倒没夸口，你勉强入得了本座的眼。去，叫弟兄们都进来，落座用饭。姐夫，这醉仙居一桌席面，少说也得100两银子起。您这些手下全都叫进来吃。怎么，以本座的身份，不配叫弟兄们在此处用饭？小才，怎的这般不懂事？段寒江贵为段云盟盟主，又是受朝廷钦点入京，衣食住行自然都要用最好的，他更配享用这些。是，姐夫，我知道错了。哼，横竖也是叶灵渊那废物掏银子，花的又不是我的钱。请。沈公子，小店是京城头等的雅肆，您看您带的这些……瞎了你的狗眼！这些可都是我姐夫的人，江湖上的好汉，能来你这儿吃饭是给你脸了，你懂不懂？那烦请诸位收敛些，莫要惹出事端。几位爷，这是本店的菜牌，告诉他本座用饭的规矩。我家盟主用饭从来不点菜，把这菜牌上的菜全上一遍。再把你们店里最好的陈年佳酒全搬上来。全上一遍？可这废什么话？叫你上你就上，我姐夫的身份还差你那几个钱不成？是，几位稍后，小的这就去安排。掌柜的，这沈家人往常来用饭都是挂叶少爷的账，可叶少爷方才传了话来，说从今往后不再管沈家的账了。他们若付不起银子，可怎生是好？他那位姐夫看着挺有钱的，先照吩咐上菜吧。是。本座行走江湖多年，难得遇上如意的馆子，这里算一家，往后要常来。姐夫喜欢就好。等日后您得了镇北王的青眼，来这种地方，那还不跟回自家后院一般？走吧，明日千秋宴的事还要提前打点。姐夫果然有大将之风，这排场满京城都找不出第二家。沈公子，您几位还没结账呢。结什么账？我往常来吃饭都是叶灵渊结的。实在对不住，叶家方才特意传了话来，从今日起，沈家的一样开销，叶家分文不管。这账得您几位自己结了。什么？少爷，沈家留在府中的物件都已清了出去，只是这条丝帕。叶少爷，这帕子能让我瞧瞧吗？怎么有些眼熟？那时少爷遭人暗算，中了剧毒，命悬一线，幸得丝帕主人相救，才捡回性命。那人便是沈清韵，这也是少爷为何娶她帮扶沈家的缘由。原来如此，难怪叶少爷对沈家百般照拂。沈清韵在撒谎，当年救你的人根本就不是他。小姐，这人面色发青，怕是中了毒，许是江湖仇杀，咱们莫要招惹是非，快走吧。还有气，
快搭把手，把他扶上车。小姐，你又不认得他，叫巡夜的坊丁来不就成了？万一被人盯上，人命关天，再耽误一刻，他便活不成了。快！大夫说毒已经解了大半，性命无忧了。小姐，我们该走了，车马已在城门外等着，再迟就赶不上了。诊金付清了吗？都付清了。小姐，您当真是菩萨心肠，对一个素不相识的人也这般相救。走吧。我不行了，胸口疼得紧，我要留在这里养病。大夫呢？大夫！不过是吃坏了肚子，回去煎2服山楂甘草汤便好了。如今病榻紧张，没有空余的给你用。我娘疼成这样，你让她回去？你懂不懂看病？滚开，滚开！那人瞧着已无大碍，却还占着那张榻，不如让他挪出来给我娘用。你醒了，没事了吧？没事就赶紧起来吧，外面还有病人等着呢。是你救了我。这身佩玉器不是寻常人家能有的。对，是我送你来这医馆的，原来是为了这桩事才叫你白白搭上了半条命。好一个沈清韵！明日千秋宴上，我倒要当着满朝文武的面问问他，当年究竟是如何救的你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叶灵渊那个废物竟然真的不管我们了？行了，不就1顿饭钱吗？不用指望那个废物。多少钱？本座来付。段大侠，您几位今晚共消费白银2063两，给您抹个零头，3两不要了，您付2060两便好。什么？2000两？怎么会这么贵？姐夫，这里是醉仙君，京城头等的馆子，就是这个价。平时我跟朋友来，一顿也得花个几百两。况且您这些弟兄饭量大不说，光酒就不知喝了多少坛。放屁！本座在塞外时，整桌上好的酒菜也不过几10两银子。你当本座是肥羊，存心讹我？小店的价钱都是明码标着的，几位光酒水便喝了数百两，再加上山珍海味、时鲜珍馐，小人可一文都没多算呢。姐夫，这里是京城，可不是您在塞外边陲的路边小馆子，这些银子真不算多。成，本座身上带的银票不够，这顿你请。不是，姐夫，我也没那么多银子啊。你没钱，还敢请本座来这等地方，这就是你的待客之道。我原本是要单独请您一人的，是您非要叫这么多弟兄一同来吃，这怎能怪我？行了行了，一顿饭而已，别吵了。叶灵渊，你给我过来，把饭钱结了。你还要脸不要？我家少爷已经与你们沈家恩断义绝，你怎还好意思开口要钱？你故意停了给我们沈家的供给，又偏巧在此刻出现在这里，不就是想制造偶遇，让我回心转意吗？你这点把戏，我早就看得一清二楚了。我制造偶遇？你也太把自己当回事了吧？你玩这些恶心的把戏，只会让我更加厌恶你。你要还算个男人，就赶紧把账结了，我还能高看你一眼。我不需要你高看，从今往后，沈家在此处的一应消费，与我叶灵渊毫无干系。他们若再敢打着我的旗号在此招摇闯骗，一律给我赶出去。我们走。你给我站住！叶灵渊，当初若不是我救了你，你还能活到今日？你就是这么对待你的救命恩人的？你这个白眼狼！当初是我女儿救了你的命，就算她让你去死，你也得义无反顾地跳下去。如今问你要几个钱，你还嘚瑟上了，你还有良心吗？你就不怕天下人戳你的脊梁骨？安叔，去把账结了。少爷，且慢！你这贱人，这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当初是我救了他，他这条烂命是我给的，我让他往东，他绝不能往西。你敢打我？这条丝帕是我的，3年前那个雨夜救了叶少爷的人是我，只不过当时将他送到医馆之后，我有急事先行离开了，没想到竟被你这个女人冒领了这份恩情。什么？不可能，怎会这般巧？你撒谎！明明是我女儿救了他。那好啊，你倒说说，是在哪条街巷、什么情形下救的叶少爷？可有记录？是哪个大夫、哪个药童为你做的证？说不出来了？
需不需要我把当年那家医坊的诊金记录，连同大夫亲笔写的脉记一并取来给你看看？林小姐，当年真的是你救了我。那夜你中毒倒在街头，是我将你送去的济仁堂。只是时隔太久，我未曾认出你来，直到见了这条丝帕，才想起来。缘分来了，挡都挡不住啊！叶少爷，这回没话说了吧？救命之恩，当以身相许。这回可没理由再拒我女儿了。当年我昏迷不醒，醒来便听说是沈清玉救了我，我竟错信了3年。这怪不得你。只是谁能想到有人不知廉耻到这般地步，连救命之恩都敢冒领。没错，当年的确不是我救的他，但那又如何？这3年我将他当作垫脚石，一路攀爬至今。如今我有段寒江明日千秋宴后，段寒江将得太子青眼，带我走向荣耀。而你叶凌渊，永远都只会是被我踩在脚底下的废物。明日的千秋宴，你得到的不会是荣耀，而是一场噩梦。我会亲手击溃你们的颜面和前程，让你们悔悔终生。你这废物，当真不知天高地厚。明日过后，你最好别跪着求本座饶你。这话我也原样奉还。成王败寇，明日自见分晓。我们走。你先别走，饭钱还没结呢。闭嘴！瞧你这点出息，为了一顿饭钱去求那个废物。段大侠，您看这饭钱……催什么催？你们身上有多少银子，都凑一凑。哎呦，我活了这么大岁数，头一回要凑钱结账，这也太丢人了。是啊，姐，以前我出门都是那姓叶的主动替我结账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我在京城的朋友面前还怎么抬得起头？你们能不能有点远见？明日段寒江受封之后，见是平步青云，届时银钱对他来说不过是身外之物，眼下这点困难不过是黎明前最后的晦暗。寒江，我这里还有几十两，都凑上了，还差15两，要不几位再凑凑？别看我一个老太婆哪来的银子？盟主，属下连上个月的月钱都交给您了。愣着做甚？把银子都掏出来！盟主，属下们也只是混口饭吃的，也要交银子。放屁！你们吃了喝了就该掏钱，一个子儿都别想少！快，都拿出来！你们家从前就住这种地方？寒江，委屈你了，咱们先回去再说。你不是说你们家住的是大圆圆？都怪姓叶的那个废物把我们赶了出来。娘，这些鸡鸭狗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我把院子租给了邻村的人，还是我跟家好说歹说，才让我们借住一晚。你让本座跟这些畜生挤在一个院子里，还不是因为你，咱们才被赶出来的。想我沈才在青城也算有头有脸的少爷，如今竟沦落到这般田地。都给我闭嘴！段寒江不嫌我，愿意娶我，就委屈一晚上，这都忍不了。寒江，对不住，他们不懂事，我会好生管教他们的。算你懂事，有大局管。院子石头出来，你们随本座出去办点事。小人自半年前接到上头密令，便开始赶制这件袍服，为的是明日千秋宴上，少爷能在天下人面前一展风姿。不错，甚合我意。那小人即刻命人送到您府上。派人去查段寒江的底细，他那帮手下不过是一群乌合之众，以他的本事，断不可能从白霄手中救出沈青云。更何况沈青云身上有我给的玉璧，此事必有蹊跷。本座看中的就是这件。寒江，明日你穿这身赴千秋宴，必是全场瞩目的焦点。人靠衣装，马靠鞍，去把银子付了吧。夫人，这件袍子一共36两，怎的这般贵？怎么替本座花些银子便心疼了？不是，寒江，我带的银票不够。出门时本座让你把银钱都带上，你怎生回事？我身上统共只剩10两。怎么可能？你在江南时，每月给本座收取的银钱少说数百两。那些银子都是叶凌渊的。废物！离了叶凌渊，你连这点事都办不好。没想到沈夫人离开少爷之后，竟落魄至此。叶凌渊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。王掌柜，沈家人今后的一切用度，与我叶凌渊再无干系。你看本座的笑话很得意，本座告诉你，你穷的只剩下几个钱了。几位到底买是不买？若不买，便请离店。姐夫，要不咱们走吧？
这也太贵了。你懂什么？这锦绣坊是京城名门定制衣饰的地方。明日赴千秋宴的宾客都是在这锦绣坊定制的袍服。本座甚至听闻，连镇北王的礼服都出自此间，唯有这里的衣裳才配得上本座的身份。可咱们也买不起呀。把这破玉佩压了，应当能值几个钱。青云，此玉传了1000年，是我叶家的信物，它的分量不能用银钱衡量。你要把如此贵重的东西给我？什么？把它压了？怎么你不乐意？先前地契的事你办不好，如今压块玉佩也婆婆妈妈。韩江，你别生气，我没有不乐意。乖，往后本座给你寻一块更好的。这破石头够抵那件袍子了吧？这个蠢妇，这可是传承1000年的传家至宝，她竟当作寻常货色。绰绰有余，去把袍子取来给段大侠。少爷，从此刻起，我叶凌渊与你们沈家才算真正的一刀两断。废物，本座且让你再得意一日。明日的千秋宴将是你们一生挥之不去的噩梦。这废物祖上留下的家业还剩下多少？少说也得20-30万两白银。明日本座不仅要请太子殿下亲自赐婚，还要请他做主，将叶凌渊所有的家产尽数判给你。本座要让他一无所有，沦为乞丐。传我将令，3万龙香铁骑即刻拔营回京，共赴千秋宴，见证吾主登临至高。是。折龙倚经年，一笑动千山。这沉睡的东方古国，因他一人将再临盛世。随本使赴千秋宴，贺镇北王大婚。是。少爷，千秋宴诸事已备妥，届时将由陛下亲自为您加冕册封。对了，先前要补办的那场大婚，可曾取消了？少爷，先前不是您亲口吩咐取消的吗？彼时我不知林小姐才是真正救我之人，既然已取消，那便罢了吧。少爷，老奴伺候您这些年，还能不知您的心思？叶先生，长月兄，你不是让我带各家给少爷送贺礼吗？怎的还不见动身？叶先生放心，贺礼早已备妥，总价逾100万两白银，是京城各大家族对太子的一片心意。尚可，你此番前来可有别的事？萧某确有一事相求，我想让那不成器的儿子带我向太子献礼，一来是让他开开眼界，二来也盼他能得太子几分清眼，日后若能给太子当个跑腿，也算是我萧家几代人修来的福分。我家少爷虽身居高位，但性情谦和，只要你那儿子不犯浑，自然少不得重用。多谢叶先生，多谢叶先生。这便是京城顶尖的宴席了吧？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等排场，果然跟着姐夫才能长见识。瞧你们那点出息，带你们来不是让你们给本座丢人的。韩江虽比不得那位镇北王，但在这千秋宴也是备受瞩目的贵客，你们莫要像个没见识的乡巴佬，给他丢人。那废物怎么也混进来了？你还真是阴魂不散！你以为出现在我面前就能让我回心转意？当真是天真的可笑！废物，赶紧滚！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吗？少在这丢人现眼！沈才，你在我眼里不过是个烂泥扶不上墙的纨绔，我不想与你计较，别自找难看。你这下作东西还敢骂我！今日我非受他报仇！姐夫，这废物敢打我，你替我弄死他！叶凌渊，之前是我对你太过宽容，才让你蹬鼻子上脸。韩江，不必留情，替我狠狠教训他。这是千秋宴，闹大了丢的是本座的颜面。待宴会散了，本座有100种法子玩死他。姐夫，可他方才欺负我呀！能入千秋宴的，哪个不是非富即贵的人物？若本座没猜错，他这种蝼蚁定是偷混进来的。一旦被查出来，那下场可不只是被赶出去这么简单。不管是你来的正好，此人胆敢擅闯千秋宴，你最好当众处置了他，以儆效尤。这位公子看着面生，请出示您的名帖。我没有名帖。废物，露馅了吧，吴管事？我可以作证，这家伙就是个继承祖上家业、混吃等死的废物，怎么可能有名帖？您就该把他腿打折，像扔死狗一样扔出去。杂碎，本座能带青运全家光明正大出席这等盛典，
而你只能像耗子一样偷溜进来，再被扫地出门。这便是你与本座之间的差距。顶级盛典，不错，这里即将成为天下瞩目的中心。但我和你们不一样，你们是客，而我是主，自然不需要名帖。就你这种货色，武管事还愣着做甚？这等人留在此处，只会污了千秋宴的体面。且慢，这千秋宴上的确有人可以不需要名帖，那些人无一不是天下顶尖、万中无一的大人物。你说什么？莫非他真的有不为人知的身份？你个小贱人，就等着知道真相后跪着求饶去吧！真实身份，他到底是谁？把名次拿来。这废物叫叶灵渊，您可看仔细了，别认错人。名次之中并无叶姓贵客。我就知道这废物是在撒谎，假的真不了，垃圾，从我这像狗一样爬出去。叶灵渊，你看到了吗？这便是你与我江父之间的差距，任你如何上蹿下跳，都不过是只跳梁小丑，徒惹人笑。只可惜你无法亲眼看到我夫君受封领赏、登临高位的那一幕了。杂碎还不快滚！你没资格让叶少爷走。武管事，叶少爷是陪我一同进来的。原来是林大小姐的朋友，若是别的小宴自然无妨，只是千秋宴名额有限，即便您亲自带人，也不便破例。小贱人，听见了？被打脸的滋味不好受吧？你以为你是我夫君吗？想带谁便带谁。那若他是我的家人，是我的夫君呢？林大小姐从未有过婚约传闻，京城多少勋贵子弟苦追林小姐多年，竟被这小子得了去，了不得啊！林小姐，其实你不必如此帮我，若传出去，对你的情……谁说我是帮你？我倒追你，不行吗？林大小姐，此地是千秋宴，不可胡闹。怎么，你不信？你愿不愿意娶我？可我不管你从前如何，我认准的事便大胆去争。你堂堂7尺男儿，还没有我一个女子痛快。林小姐已承待我，叶灵渊岂敢相负？若蒙不弃，愿许终身。武管事，如今叶少也是我林家认定的姑爷，这千秋宴他可能留下了。既然是林家的姑爷，自然可以。这废物连我都比不上，怎可能得了林大小姐的青眼？我不服！什么姑爷，不过是吃软饭的赘婿罢了，把男人的脸都丢尽了。不如你说说，过去3年他是怎么舔你的？韩江，别这样，这么多人传出去，对我名声也不好。你还真是无用，连自己的女人都守不住。守了她3年，给了她最好的，结果呢？她一遇上本座便倾心相许，甘愿为本座生儿育女。这便是你与我的差距。女人都喜欢强者。用不了多久，你也会后悔选了这么个废物做丈夫。那是因为沈清树当年曾冒死救我的性命，我为了报恩，才全心待他。反倒是你们做出这等背道之事，还敢拿出来炫耀，廉耻2字，你们可还认得？不知廉耻的是你这个吃软饭的废物才对。这位是萧公子，京城首富萧氏一族的嫡子。听说萧公子可是林大小姐的忠实用东。哦，那又如何？看来今日不用我们出手了。萧公子，这个废物就交给您了。废物，你想靠女人苟活吃软饭度日，绝无可能。男人终究要靠自己。这便是你与本座之间不可逾越的鸿沟。静书，我追了你5年，5年！你知道这5年我是如何熬过来的吗？你若选了个比我强的男人，我也认了。可你偏偏选了这个吃软饭的废物，你这是存心来恶心我的吗？逍遥，我早已同你说过，你我之间只能止步于寻常交情。至于我择何人为夫，那是我的事，与你无关。与我无关。世家联姻向来是利益相合，你嫁给林家便能更上一层。林叔，您说呢？您总不愿见静辉这般任性，嫁给一个废物。你在问老夫的意思？老夫对女儿的选择举双手赞成。老夫只恨不能早日抱上外孙。你是不是老糊涂了？你可知她若嫁给我，能给林家带来何等好处？我父亲刚得一位大人物提携，在海外制土千里，建港通商，产业遍布八方，这些将来都是本少接手经营的。而此人全部家业加起来不过20-30万两，在京城连前100都排不上去，他拿什么与本少比？贤婿啊，有人不知天高地厚，偏要与你相较。
你也不妨说个1、2件功绩，替我女儿撑撑场面。我的功绩，北定漠北，南方水匪，西扫36部，大前疆土，皆我铁骑所踏。参见镇北王。不知我这些微末功绩与萧公子相比，孰高孰低？本座不得不承认，你这废物旁的不会，吹牛倒是张口就来。你说的这些，比镇北王大人的功绩还要高出一头，难不成你比他还厉害？叶哥哥，今日千秋宴是为嘉奖镇北王而设，这些话不能乱说的。你这是在亵渎镇北王，按律当斩！我说的是真是假，待会儿自有分晓。说出去的话，泼出去的水，岂是他想收回便能收回的？无管事，你还不快将这废物拖出去，最好直接斩首首送。镇北王乃大前之脊梁，一世之传奇，岂容你亵渎？看在林家的份上，你此刻当众认错，收回狂言，本官还可网开一面。废物，吹牛吹到自己脸上了吧？还不跪下认错？态度虔诚的话，咱们还能考虑放你一马。认错？我为何要认错？先不说我方才所言是否句句属实，即便我现在坐到那高台之上那个一人之下的位置，你们这些人也无半分资格阻拦我，更不配在我面前说三道四。因为那个位置本就是为我而设的，我就是你们口中的镇北王，这便是凭证。盘龙玉璧，此乃镇北王的贴身信物。吴管事，您看错了吧？那就是个破玉坠子，我姐戴了好几年，早就不稀罕了。我曾听陛下亲口说过，此玉内藏龙影，若隐若现，乃传承1000年的至宝。镇北王的信物绝不会有假。属下参见镇北王。拜见镇北王。我竟亲手抛弃了他，还将那传世玉璧拱手让人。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是镇北王？那位传奇是我毕生仰慕的信仰，怎会是这个废物？起来吧，我说过，今日这场千秋宴是你们此生挥之不去的噩梦，因为我就是你们口中的信仰。告诉我，你们后悔吗？你真的是镇北王大前真正的脊梁？这样的我，你喜欢吗？此前我一直以为你不过是寻常世家子弟，如今看来，倒是我配不上你了。当真可笑至极！你们都被这个冒牌货骗了。此言何意？你们有所不知，今日的千秋宴，镇北王也只能排在第2。台上那鎏金王座是给另一位真正大人物准备的，那位便是当朝太子，陛下嫡子，未来的储君。太子？我怎么从未听说过当朝还有太子？你身份卑微，自然不知这等秘稀。镇北王是当世传奇，而太子殿下乃是皇室正统，天下共主之选。据说太子殿下自幼便离宫历练，在民间征战四方，安邦定国。虽不曾以储君身份示人，但功业早已铸就。此番千秋宴，便是陛下为太子正名而设。不曾想，此番千秋宴竟是为储君归来而毕。萧公子，这消息你是从何处听来的？可准确？准确。本少今日前来，便是带押赴赴宴，代表京城所有世家向太子殿下敬献贺礼。补办大婚的事，安叔并未取消，看来他是想给我一份惊喜。那依萧公子所言，为何说他是冒牌货？因为我父亲亲口说过，太子殿下将与镇北王一同赴宴。用脚趾想都知道，这等人物必然压轴登场，惊艳四座，怎可能像这废物一般孤身一人毫无排第的站在这儿？他必定是个冒牌货。没错，他绝不可能是镇北王。我跟这废物同床共枕3年，他什么斤两，我比谁都清楚。像他这等货色，若也能成大人物，那本少岂不是该登基坐殿了？沈小姐，话也不能这样说，您的确是今日宴上的焦点人物。萧公子，这话何意？本少待会儿要献上的贺礼，便是送给您的。来人，献礼！诸位请看，这是海外36国田产地契，
总价逾100万两。此乃南诏皇室传承300年的至宝——金丝凤羽冠。这个是海外3座银库的钥匙。还有最后一件贺礼，此乃陛下御赐袍龙玉印，以及敕封金册。凡持此册印者，可受皇室庇护，享3公俸禄，子孙荫炳3代。什么？这些东西都是送给我的？你方才不是说这些都是太子殿下的贺礼吗？这具体缘由嘛，计划有变。贺礼要等太子殿下到场后亲自奉上，可之前不是说好了吗？殿下要用这些贺礼作为大婚之礼赠予沈清韵沈小姐的。本来太子殿下是想把那些贺礼送给沈清韵，可那个女人有眼不识泰山，亲手抛弃了殿下。这泼天的富贵只能拱手让给别人了。虽然父亲让我把贺礼亲自呈给太子殿下，可我又没见过殿下的真容。如今把这些送给沈小姐，想来也无妨。说不定殿下知道了，反而会觉得本少机灵懂事。太子殿下的心意，本少也不便妄加揣测。本少只知道，这御赐册印连同方才那些贺礼，都是作为大婚之礼赠予沈小姐的。妾身明白了，必定是太子殿下知晓我家姑爷要在宴上求他为你赐婚，便提前备下了这份厚礼。御赐册印，3公俸禄，荫庇3代，这是何等的恩宠啊！好女婿，没想到你竟有如此大的颜面，能得太子殿下这般看重。寒江，是不是你提前见过太子殿下，故意为我准备了这场惊喜？我太幸福了，嫁给你是我此生最正确的抉择。这下便说得通了。本座虽未亲见太子殿下，但想来殿下必是爱才惜才之人，看中了本座的潜力和前程，这才提前封赏。废物看见了吗？这就是我姐夫，连太子殿下都要主动拉拢的顶尖人物。而你呢，连撒谎都不会的蠢货，换作是我早就跪下爬出去了，求太子殿下饶你一条狗命。我真要被你们蠢笑了。这些东西一看就是提前数月备下的。段寒江，你入京不过1日，用膝盖想想，这些东西也不可能是为你准备的。萧长月也算是个人物，怎生养了你这么个蠢货儿子？令尊没教过你，做事之前先把眼睛擦亮了，真是蠢到家了。你敢羞辱本少，信不信本少现在就让你血溅当场？叶凌渊，你少在这巧施虚谎。既然你说这些贺礼不是太子殿下为我和清源大婚准备的，那你说他们是送给谁的？你？没错，我就是当朝太子。没错，我便是当朝太子。笑死本座了！方才你冒充镇北王，如今又冒充太子殿下，怎么？你觉得一条命不够死，还想株连9族？段大侠说的在理，你这个废物死定了。不过静书，若你此刻回心转意，回到本少身边，本少还可以考虑去求太子殿下饶他一条狗命，否则天上地下没人救得了他。假冒太子是诛9族的大罪，这回真的闯了大祸。你我尚未成婚，此刻后悔还来得及。你把我林静书当成什么人了？大不了倾重林家所有，也要保你平安。不必。不过冲你这番心意，叶家夫主人的位置你当得起？死到临头还在嘴硬，本少让你跪下，你听见没有？跪下！看来令尊平日疏于管教，看在他替叶家尽心尽力的份上，我便替他教教你做人的道理。你敢打本少？你们还愣着做什么？给我放箭，射死他！看来不用我们出手了。这废物今日必死无疑。自己无能，却总奢求远超本分的东西，有此下场，是他活该。快放箭啊！射死这小畜生！动手！都给我住手！你死定了！我爸来了！我还是头一回见我爹如此动怒。今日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也保不住你！
我说的，爹，您可算来了，快跪下！爹，您打我做什么？长月兄，你萧家3代积攒100年家业，今日就要毁在你这个蠢儿子手上了。叶安，他不过是叶灵渊身边的家奴，怎么会与京城首富一同入殿？萧长迈拜见叶先生，是萧某教子无方，愿代子受过，请叶先生责罚。我没看错吧？堂堂京城首富1顶1的人物，竟给叶灵渊跪下了。女儿，娘忽然有种不好的预感，叶灵渊怕是咱们招惹不起的人物。萧长月，你养的好儿子，确实不配再为我做事了。即日起，革去你萧家京城首富的名头，带着你萧氏全族去北疆戍边屯田。谢叶先生不杀之恩。他就是个废物，你给他下跪做什么？你给我闭嘴！你知不知道叶先生究竟是什么人？他不就是个混吃等死的世家子弟吗？瞎了你的狗眼！叶先生真正的身份是……太子殿下尚未公开身份，想必另有深意。老夫不能再多嘴坏事，还是等他亲自揭晓吧。他什么身份？继续说呀！怎么编不下去了？韩江，我总觉得这叶灵渊不大简单，咱们还是别招惹他了。他算个什么东西？本座查过了，叶家确实在边关当过戍兵，替朝廷卖过几分之命，不过是仗着祖宗那点微末功劳，在这做最后一次蹦跶罢了，仅此而已。叶家传承1000年，与国同修，自先祖起便为大前开疆拓土、建功立业。此前太子怕沈清运知晓他身份后自惭形秽，用了3年时间扶持沈家从市井跻身京城上流。同时，太子率龙骞起骑横扫塞北南乡，使我大前威加四海，屹立万邦之巅。今日，朕终于能昭告天下，让世人一睹我大前储君、镇北王当朝太子的绝世风采。是啊，陛下，谁会想到，镇北王与太子殿下竟是同一人？摆驾千秋宴。遵旨。还是你有眼力，一语便道破了这场闹剧。他们叶家不过是仗着祖上那点微末军功，勉强混进这千秋宴罢了，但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。我夫君段寒江才是如今朝廷的大功臣，大前的顶梁柱。萧首富，我如今是太子殿下赐婚陛下御封的贵人，我命你不许给这个废物道歉，而且我要他立刻滚出去，从我眼前消失。这个蠢妇人，她根不知道太子殿下就站在她面前，老夫是骂她还是不骂她？沈清玉，都到这一步了，你竟没有半分悔悟。悔悟？我得了太子殿下的赐礼，又得了陛下的御封，放眼满殿，有哪个女子比我更尊贵？便说这位江南第一才女林大小姐，如今在我面前也不值一提。我不知有享受今日的风光，你问我为何不悔悟，我倒要问问你，我凭什么要悔悟？沈青云，你当真是无可救药了。我真的很想看看，当你视若珍宝的那些荣华富贵，像镜花水月一般在你面前碎成齑粉时，你脸上会是什么表情？你看不到那一天了，你的下场只有一个死字。萧首富，我命你立刻把这个废物给我轰出去！沈清运，老夫奉劝你一句，凡事留一线，莫要把事做绝了。做绝？以我如今的身份，何须顾虑一个废物的感受？我命令你，立刻马上把他扔出去！你敢打我？我是段寒河的妻子，我是太子殿下赐礼、陛下御封的贵人，你不想活了？你这个胸无点墨的蠢妇，一个菜市口卖鱼出身的贱籍之女，婚内失节偷人养奸，也配自称贵人？那些聘礼、那封御赐册印，根本就不是给你的，你醒醒吧！不是给我的，寒江，
这是怎么回事？叶灵渊方才说的，有没有可能是真的？这绝无可能。纵使本座这般人中豪杰、天之骄子，在镇北王面前，也只能望其杨背俯首效命。更何况还有比镇北王更高一层的太子殿下，他叶灵渊绝不可能是真的。可萧首富为何对他那般恭敬，甚至不惜为了他得罪于我？萧首富，今日你必须给本座一个解释，否则等陛下与太子殿下驾临，本座定要向他们讨个说法。这蠢货，老夫也不敢擅作主张。既然他们还不死心，萧长月，告诉他们，我究竟是谁。是。你们这堆被盗之人，给老夫听好了，叶先生真正的身份便是陛下驾到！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众卿平身。陛下驾临，他竟敢不跪！沈姑娘不必拘礼，今日你是主角，无需行此大礼。陛下，臣女何德何能？朕今日亲临千秋宴，一是为太子证明，二是奉朕之意亲自为你证婚。陛下，你要亲自为臣女证婚？自然，那些贺礼、御赐、册印，都是为你准备的。萧长月，你没给沈姑娘说清楚。回陛下，你闭嘴！陛下亲口所言，还能有假？陛下，臣女有一事相求。单说无妨。臣女想请您。陛下，在下段寒江，能为陛下效力，是在下三生有幸。你就是段寒江，朕听说过你，在江南剿过水匪，救过商贾。日后你好收跟着太子做事，朕自不会亏待于你。谢陛下隆恩，臣定当肝脑涂地，万死不辞。某些废物听见了吗？陛下金口玉言，你那些胡言乱语已然不攻自破。陛下，臣女有一事审求，请陛下将叶灵渊这个狂妄之徒立即逐出京城，永不许踏入半步。你说什么？你让朕逐他出京？没错，此人屡次羞辱臣女，更当众亵渎太子殿下和镇北王威名，死不足惜。请陛下将他逐出京城之后，再为臣女段寒江赐婚。你让朕赶走凌渊，再为你和段寒江赐婚？沈清玉，你知道你在跟谁说话吗？臣女很清楚，此人冒犯天威，大逆不道，还请陛下严惩。哼，沈清玉，你口口声声说他是狂徒，可你知不知道？哦，朕明白了，看样子你还不知道他是谁。清韵，今日陛下在此，让陛下处置一个废物，确实不妥。不过这厮的确不知天高地厚，不如让本座亲自出手，教他做人。废物，你不是挺能装的吗？你若接得住本座三招，本座便饶你一条贱命。陛下，这是臣的私事，请您允准臣自行处置。正好，本王也想知道，沈清韵选中的这位人中豪杰究竟有几分真本事。我姐夫可是段云盟盟主，这一掌下去，那废物不死也得惨。段云盟主，一脚就趴下了。我上都比他强，那你上啊！都给本座闭嘴！是本座轻敌了。废物，你别得意。本座在江南时受了些内伤，再加上一身30斤的铁叶软甲压着，才让你钻了空子。足有20-30斤，怪不得你方才没打过他。20-30斤，这也算负重？我家少爷身上的负重足有200斤。少爷，要不要属下替您解下？不必，他的实力比本王想象中还要弱上许多。本王一根手指头便可对付他。你敢羞辱本座，找死！怎么可能？我的手！他怎么会这般厉害？就这点本事，也配称人中豪杰？姐夫，你不是段云盟盟主吗？怎么连他一招都接不住？寒江，你没事吧？再给本座狂一个试试！这家伙疯了，在千秋宴竟敢动用暗器！段寒江，朕命你立刻放下匈奴！立刻放下匈奴！
徒手接剑！我不是在做梦吧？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！传闻中，天下只有一人能徒手接住淬毒暗器，镇北王。你到底是谁？就你这点微末本事，连烟雨楼三流杀手都敌不过，如何能从他们手中救出沈清月？更何况，本王给他的盘龙玉璧随身佩戴，天之下无人敢动他一根一指。真相只有一个，你在自导自演，烟雨楼的人就是你安排的。什么？韩江，求求你们放过我，不要过来！那就要看你怎么配合。不要！住手！别怕，我是来救你的，安全了。谢谢你，谢谢你救了我。女人的夫君是京城叶家的少爷，他手底下有一支军队，还有自己的府邸和沙业。你救了他这件事，正好当做你打入京城的跳板。卑职定不负所托，誓将北疆3城拿下，献于主上。段寒江，你便是烟雨楼安插在我大前的奸细。没错，陛下，儿臣派人查过他的底细。5年前，他不过是街头一个游手好闲的地痞，犯了人面关案后潜逃出关，投了烟雨楼，成了他们的一条走狗。不可能！韩江，你快跟陛下解释，说你不是。滚开！你这个蠢货！没错，本座就是烟雨楼的人。你比本座想象中要聪明些，但那又如何？今日在场所有人都得死！他真的是外邦的奸细，不是他。韩江，你是大英雄，你答应过要娶我的。就你也配？本座随便编几句话，你就主动投怀送抱。你这样的女人，本座见得多了，又蠢又贱。韩江，可我还怀着你的孩子。怀了又如何？是你自己送上门的。本座只说了一句话，你便亲手抛弃了那个对你千依百顺的男人。本座倒是好奇，你脑子里装的是不是全是稻草？求你别说了！你大祸临头，还不跪下向陛下悔罪？让本座跪下！今日是你们所有人的死期！出来吧，白霄舵主，动手！白霄，烟雨楼3舵手之一，朕记得他在京郊分舵，早已被凌渊亲手诛杀。你便是喊破喉咙，也不会有半个阴雨楼的人来救。我们不是早就约好了吗？就在千秋宴上动手。白霄舵主，你为何还不现身？这人莫不是疯了，在这胡言乱语？舵主，你出来啊！按计划行事。舵主，叫够了。烟雨楼的人还愣着做什么？既然来了，便出来。参见陛下，参见太子殿下。看见了吗？烟雨楼的人已经包围了这里，你们统统都得死！属下参见副统领。敢问白霄舵主何时赶到？那再加上老夫那儿。本藏大人，您也来了。烟雨楼与北狄已经结成同盟，稳了，这下彻底稳了。人手若还不够，还有我们。稳了，彻底稳了。副统领，敢问白霄舵主何时驾到？之前许诺给我的那份犒赏，应当不会食言吧？白霄舵主，谁干的？本王昨日亲往京郊分舵，送了他一程。太子殿下英明神武，阴雨楼上下愿归顺大前，永不再犯。你背叛我！你们全都背叛我！不可能！你怎么可能打败烟雨楼？凌渊，事已至此，该让天下人知道你的真实身份了。这便是大前的镇北王，更是朕的嫡子，当朝太子。参照太子殿下，千岁千岁千岁。平身。你骗得我好苦，你为何要瞒着我？为何不早早告诉我你的身份？我说过，你不信。你的眼里只有段寒河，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，一步一步走向深渊的是你自己。我竟亲手抛弃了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夫君，我好后悔。太子殿下，
我是被逼的，是烟雨楼逼我的，求您饶我一命，我不想死。青月，你帮我求求情，殿下那么爱你，他一定会听你的。滚开！都是因为你，是你毁了我的一切。我无能，我是废物，可孩子是无辜的。青月，你不想孩子生下来便没了父亲？此乃朝廷征召敕令，我夫君在外为国立功，居功至伟，奉旨入京，而我腹中怀的是段家的血脉，这孩儿比100万个市井草民的孩子加起来都金贵。毫不夸张地说，我这肚子便是大钱的未来根基。没错，这孩子是我自己愿意怀的，与你何干？青月，你替我求求情，我往后一定好生待你。好，我帮你。你去死！殿下，我姐她知错了，她亲手杀了那个奸贼，您就饶她这一回吧。这3年，你从未叫过我一声姐夫，从今往后，你沈家与我再无半分干系。凌渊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心里还有我的，对不对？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下半辈子做牛做马伺候你。沈清瑞，你心里装的从来都不是人，你爱的只有权势和地位。我爱你，凌渊，我真的爱你。你从未爱过任何人，你爱的只是你心中的那份权贵和位置。市井出身的山鸡，终究飞不上枝头变凤凰。你骨子里那些东西，刻在你的血里，改不掉。红英，此人当殿行凶，刺杀朝廷命官，将他连同他的家人全部拿下，依大钱律法处置。是，来人！殿下饶命啊！我是您岳母啊！凌渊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！凌渊，我怀过你的孩子！凌渊！少爷，尘埃落定，您与林小姐的婚事。殿下，我配不上你。可我尚未公开身份时，是你站出来说要嫁给我的。那是因为那时我不知你是大钱的储君。那我现在以储君的身份，褪去所有冷冽与锋芒，只求你一件事。何事？陪我一起君临天下。恭贺太子殿下，恭贺太子妃娘娘，千岁千岁，天岁。